NBA 就是这样充满无限可能。历年来，巨星被菜鸟打爆的惨案屡屡发生。密切尔为雷霆打出 4.2 亿三铁头，在去年季后赛新秀米切尔带队爵士遇到雷霆三巨头。对于爵士来说，这是一场不被看好的系列赛。然而米切尔面对 MVP 文少的表现却可圈可点。在4月19日第二的比赛中，米切尔生涯前两场季后赛得分55分，超越了乔丹。而就在这一二的第四节，雷霆三巨头三个人共计是四投零中，依靠罚球三人合砍两分。而米切尔在第四节个人就得到了13分，逆转雷霆大获全胜。雷霆上赛季三巨头的薪资高达 4.2 亿，却活活被一个新秀菜鸟打成了三铁头。托尼·艾伦把杜兰特防得21中5都。再说，杜兰特是全联盟最难防守的前锋，身高臂长，速度还那么快。然而在2014年季后赛遇到艾伦的杜兰特，场均命中率下滑到 43.8%， 三分球命中率 29.6%。 在第四的比赛中，托尼·艾伦更是把杜兰特防到21投5中，屡屡出现失误。杜兰特完全不是球迷眼中的那个杜兰特了，他几乎成为一个不会运球投篮不准的角色球员。毕竟是连科比都承认防守自己最好的男人，阿伦的防守可谓顶级。林书豪在科比头上拿下38分。林书豪在2012年面临失业时突然爆发，带领尼克斯拿下了7连胜，林旋风一时间席卷联盟。在尼克斯对战湖人的比赛中，科比对这个菜鸟起初并没有太在意，并没有亲自担防林书豪，结果林书豪开场就连得9分。到后来多次直接对位科比的林书豪丝毫没有介意，最终林书豪在科比头上拿下了38分击退湖人。赛后科比都爆粗口，表达自己心中的惊讶与不满。詹姆斯被巴里亚防住，詹姆斯作为全能战士，控球、传球、盖帽、上篮、投篮几乎无所不能。然而在早年间，他有一项被人诟病的短板，被打。像安东尼、科比这样的背身单打大师，几乎能够被打各个身高体重的防守者。然而在2011年总决赛上，小牛队使出了轮番防守詹姆斯的战术，这让詹姆斯很难找到单打的固定手感。而不可思议的是，小牛队防守詹姆斯的球员中，防守效果最好的竟然是只有 1.83 米的巴里亚。巴里亚不但能够顶住詹姆斯，而且能在关键时刻造成詹姆斯的凌空犯规，这让詹姆斯十分头疼。在那一年总决赛上，詹姆斯场均只有 17.8 分 ,14 投6中 ,11 投3中 ,19 投8中，整个系列赛几乎都不准，结果被所有人看好的热火三巨头狼狈落败。姚明首秀五帽奥尼尔，2003年1月18日曾经的三连冠霸主大鲨鱼奥尼尔前去火箭主场教训新秀姚明。姚明当时虽说是壮，但所有人都把他看作是菜鸟，特别是奥尼尔。开场不久就急着要求单打姚明，没想到奥尼尔前三次出手却来到生涯中最耻辱的三连帽。姚明这场比赛一共帽了奥尼尔5次，最终奥尼尔拿下31分13篮板，姚明10分10篮板6盖帽，看似奥尼尔更胜一筹，但5次被帽一定程度上给奥胖留下了心理阴影。被对手打败并不屈辱，但作为一个超级巨星却被新秀菜鸟打爆就略显尴尬了呀。介意